从地上流下来的血迹不难看出被害人伤势之严重。根据了解，38岁从事饮料配送业的死者凌晨与另一名同在永和市林深路卡拉 OK 一起喝酒的林姓酒客，不知道为了什么原因在店内发生口角，随后两人在店外打起架来。卡拉 OK 的店员曾经出面劝阻，但两人无动于衷，结果在店员进入店内三分钟之后便倒卧在血泊当中。由于伤势严重，在送往医院急救之后仍然宣告不治。初步了解，凶器可能是类似切生鱼片的尖刀。青少年血气方刚，往往是社会治安中隐藏的无形危机，有时因为口角争执或是言语上被激怒，一时冲动犯下大错而不自知。本期节目中这起案件便是发生在北台湾一所高级的 KTV 俱乐部里面。这个声色场所当年是不少黑道分子的聚集地，由于两方人马争相颂扬自己所属帮派的势力，引发冲突，也因而导致了后来悲剧发生。一度被列为管束的营业场所迁移后，听说人鬼影重重，林业接兵大胆前进，即将展开惊悚旅程。我踹一跳啊！怎么这样子？各位观众，大家晚安，欢迎收看《鬼话连篇》，我是焦志芳，我是李冠仪。农历新年已经结束了，大家已经开始正式的工作，甚至呢，已经快要开学上课了。《鬼话连篇》当然会用更精彩的内容呈现在所有的观众朋友面前。对，东森有一个 S 新闻台，里面有个主播王玉成，常常讲的一句话：深夜问题多，平安回家最好。相信呢，对于所有的人来讲，都是一个不灭的定律。对，对不对？尤其是一些。这个声色场所，因为它本身龙蛇杂处，稍微混乱一点，所以呢，里面呢常常会有一些帮派分子啦，或者是一些不良少年啦，在当地聚集。去年年底的时候，就有一次在这个声色场所里面，有个警察因为到当地去取缔一些枪击的事件，没想到因公殉职，造成了整个社会的扼腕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好像这次你们要去探索的这个地方，也是一个之前的声色场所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这次去的地方是一个高级 KTV， 然后他们因为相对会很多黑社会的人在里面聚集，那据说当年这个 KTV 就是很多人会在那边打斗啊，或者是争地盘之类的。那我们这次也不例外，就是我们去找一个 KTV 包厢里面，就是有两派人嘛，他们也是为了要。好像是争地盘吧，争谁的老大最厉害、啊、对，然后又喝了酒，他们就更会情绪高涨，然后好像就到最后好像是看不爽，就开始互殴啊，互砍这样子。对、然后就不小心失手杀了几个兄弟。对，然后这个地方这 KTV 之后就变成一个对路黑名单之类的。然后就后来因为生意不好就迁移了。那迁移之后呢，就听说这 KTV 就开始发生一些灵异现象才怪事、很深。对，像是这样子，因为这些黑社会经常聚集的 KTV 造成大家的困扰，可是呢没有一家 KTV 会在门口写出牌子本店这个客人身份复杂爱打架。宝贝，你去这种 KTV 的话你会去留意这样的情况吗？我会，我第一以前在台湾，我刚来台湾的时候还没有那个什么消防没有那么严，我去 KTV 第一个就是找逃生门，自己啊要眼观四面耳听八方，对，看到旁边呢、如果呢全部都是那种怪形怪状，对，红眉毛绿眼睛啊，甚至那种满嘴槟榔啊，那种平头，平头穿黑衣服，平头穿黑衣服旁边那个没有没有。不是焦哥，你现在的观念哦，跟一般那种兄弟现在已经不是这样子。你知道前一阵子有一个很大的帮派，台湾的帮派，然后呢就是这个帮派的帮主的好像是儿子被杀了，就是在那个听说他们还有跟警察在一起，结果那个帮派的儿子叫小胖，然后他被杀了，而且也是在 KTV 里面，他就长得非常的斯文，而且戴一副那种眼镜，就是你看起来完全就觉得他是生意人。哇，这样子的话到 KTV 去如何自保呢？到底今天的节目内容如何的精彩，我们来看看林最前线的浴血 KTV。 即使是外观看起来富丽堂皇的建筑，在暗夜里也免不了透露着古怪。早
丧生期间的多条冤魂，会不会真如传闻所言，停住于此呢？多哥呢？等一下，王妃这是什么东西？台子推车吧？台子哦。突如其来的声响仿佛是一种迎接的仪式，尖兵们小心翼翼地向前移动，猜想也许只是自己过重的步伐造成的。怎么这么顺？因为其实他的那个轮子啊都已经生锈了，可是刚刚我们看到的是他很顺的滑过。对，你看我们像用力推都很不顺，你看都卡住了。这是可能是他们那个 service 的那个台子吧。可是看，哎，怎么了？你有没有听到我们后面有声音？刚有听到，你刚没有听到吗？有男生，有没有？是男生的声音，从哪里？喘气是不是？还是就是有哪里声？没有，我只听到一声。不是，他是这样，好像是在回话呢，这样子的那个感觉。对不起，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对不起。天哪！哎，你们看。好奇怪哦，拜拜那种佛啊，拜不知道拜什么东西的，全都是台子啊、竹子。而且重点，你看哦，他们烧了很多的那个，这应该是叫做什么什么灯啊？我对这个不太了解。就是要烧一些那种，好像是你看连地上都有一些那种凤梨的造型的那种灯，应该是不知道拜什么东西用的。对啊，天哪！可是看不到，你看他连这边还有一个香，不好意思，然后下面放了一堆。折好的那个顶座啊，是这样的，床的那个形状，还有那个他们的应该是放文件的柜子吧？你看，全部抽屉都还是打开，可是里面就空空的。你看，你看这什么？哦，没有，他写二楼就是一些杂技吧。不好意思哦，偷窃。可是这种废弃应该不会吧？可是当初因为他们搬走的时候，应该就是把所有之前的一些生产工具都带走了。被查封哦，是因为那两帮黑道在那边厮杀之后被查封，可是凭什么被查封呢？他们有，对啊，他们有执照啊。他们被列为那种就是恐怖的这种刑事案件现场，那你们都不去。哦，尤其又是那种有打打杀杀，对啊。听说他们这边哦，等于是黑道就是聚集的场所。虽然鬼魅传说不断， KTV 完整的格局仍不难让人想象当年的盛况。老板为什么肯舍弃这么大的营业面积而不再改建或出租呢？难道是灵异事件频传导致没有厂商愿意承接吗？我们借着尖兵一步步的搜寻来印证这类传说。是不是好像是那种洗对结婚用的？小心小心，放桌子的怎么会突然倒啊？打到你了吗？对呀、啊，哦，是我们撞你，我们自己撞到的。我没有撞到啊，我没有撞到啊，这那么重，怎么可能会有撞到就倒啊？天哪！刚刚这个东西啊，就是那个好像是架桌子的那个桌角，啊、奇怪，这边越走到这边越奇怪。这边有个地下室哎、欸，不是，你看，它这个玻璃上面写什么 KTV and Disco， 就表示。又可以跳舞，又可以唱歌。会不会在我们的案发现场？是，会不会在楼下？我觉得你做的还蛮隐秘。你看，从柜台走到这里，这么远，好远、哦。对啊，可见他们真的需要一个隐秘的地方，因为这边其实全部都是黑道的混在这里。这样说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，我真的走下去，我很重，对不起。哇，好大、哦，好大一间哦！天哪，我没有来过这么大的，而且感觉还蛮新的一个营业场所 KTV 这种营业场所，哎，对不起，而且你看哦，它每个楼梯都做得非常的大板，像我觉得像那种饭店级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谢谢。这边还有，你看，还有个 KTV 报表，哎，那是吧台日 VIP， 那上面什么都没有，请看哦，去看看，他们楼梯下面还有那种应该是等候的吧。看不太清楚，这边竟然有一坨沙发，沙发上有、那什么黑黑的啊？有什么黑黑爆出来？不，是线吗？应该是塞在里面。塞在里面。不要怕，不要怕！突然吓我一跳，我这样，不听到，楼梯啦，好可怕哦！因为我们头顶上是我们刚刚走下来楼梯的第一段，而且。
可能是空间的压迫感，即使是简单的搜寻过程也已经造成了尖兵精神上的压力。透过镜头我们更可清楚见到几乎剥落的天花板。天花板能立起啊，楼梯，楼梯一直有人。等一下，我们刚进来那个门，那个透明的那个门，关起来是不是？有吗？我们刚刚都打开了。可是听到啊，有人走下来。谁？谁？看看楼梯，还是我们私闯别人的地方？哪里？楼梯？没有。哎，门是开着的。可是那个窗户上好明显哦！哎，怎么有人下来？那个声音，你知道吗？他大概走三格就不见了，他走三格就不见了。哎，又有脚步声，为什么都一直到这个地方越来越多？有的没有东西，我不知道哎。我们才刚刚进第一个包厢，凭空消失的脚步声忽远忽近，似乎除了我们之外，还存在着其他活动的迹象。由于并不确定声响是否为错觉，尖兵们决定按部搜索。谢谢。哎，你们看，好多酒瓶哦。先走进来。哎呀，你看还有绳子哎，这是怎样啊？该不会在这边 SM 那个？该不会在这边那个勒吧？啊，我第一个想到的是，你又想太多了。他把他绑在那个啊，这你看这边还有一张。残忍吗？我不知道哎，怎么会这么怪？而且他们其实小，他们的包厢还蛮小的，我觉得。应该有分大中小包厢吧、啊？然后沙发都被拆走，只剩下那种圆形的那种。你怎么踢人家的东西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们继续往下走。哎，这是他们的机房，对不对？就是那个控制中心。小心，小心，头。对不起。掉下来！灯管掉下来！你刚刚是拍门是不是？我没有，我要怎么你才没有？没有，我正要去敲门，结果那个柜子就晃了一大下，然后上面还有灯啊！还好我们没走进去，不然就砸到我们的头了。啊！是不是那个酒瓶又倒了？哪里？酒瓶刚刚在那倒啊！我是听到一个声音而已。这个你说对，中间那个酒瓶，我们进去看。对不起哦。哎、欸，这间蛮悬的哎。不好意思，好多录影带啊！这样啊、欸，我们没有要拿东西啊。他们这样是什么意思？是好像打架的感觉，又跟我们拼是不是？不好意思哦，哎、欸，我们是女生哦。咳嗽，你干嘛？哎、欸，你们不要乱咳嗽好不好？是你们吗？我明明是从那边听的啊，我是工人都在这边啊。是吗？从那边听到有人咳嗽。我怎么觉得好像从后面？对不起，我打扰了。那进来看一下好了。对不起哦。哎、欸，他们真的是用那个、欸，就是录影带来，录影带的方式来做伴唱带。你看，有好多编号。对啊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可是奇怪，他们搬的时候为什么没有把这些都搬走？因为现在几乎都是用 LD 啊、哦，所以根本这东西已经不算是没有，算是已经过期，对 old fashion 那种的感觉。由于工作室里放置的物品过多，偶有碰撞其实也不足为奇。只是尖兵靠近后，这些状况的发生似乎更快速了。机器都走了，然后刚刚呢，我们看到的地方就是从上面。这个灯管就掉下来，你看碎掉了。然后还有酒瓶，刚刚本来是直立的。而且重点是，工作人员应该是不能喝酒才对啊。这边每一件都有，不会有人刻意的去把酒瓶搬到这里来吧？对不对？有没有？有没有听到咳嗽？是不是？还是？对对对对对。可是那是什么意思呢？是不是想讲什么没有？不知道，没办法表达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嗯。对啊，其实正好也平常啊，我们都没有机会进那个 KTV 的那个控音室里面、嗯。那现在也可以看一下，你看他们这边还有个机器是那种，对不起哦，让我看一下哈、哦，就是这个应该是他们联络机房的联络机房电话讲那种。对啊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其实包厢蛮多的哦。对啊，蛮多。对不起哦。啊！怎么这样？怎么这样？不知道。对不起，我没敲门，不好意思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不好意思。对啊。这是吗？在虾米 KTV 的一部分吗？对。
真的，我想应该过不去。好，我们不要进去好了，因为这样子可能也蛮危险，等下就是被那个所有那个水管那个掉下来打到我们。对不起，看完了，谢谢。好，我们就现在走过去继续找我们。对对对，因为其实他们这我们刚刚看的不止超，就是不止才十个以内的那个。全建立再度受到奇怪景象的惊吓 ，KTV 的内部搜索即将引爆何种危机呢？敬请锁定下段鬼话连篇。鬼话连篇，真鬼真实，将带领观众朋友们探索未知的空间。你有拍摄到比灵动感应更惊悚的影像吗？还是有无法解释的灵异照片呢？现在你就提笔抄下我们的联络方式，你就有机会与大家一同分享你的另类体验。